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创造营2021学员刘宇。今天我要来兑现我的承诺了。首先很感谢大家能够让我进入总决赛，非常开心。就是因为这个发型太好看了，所以我反悔了。我要给你们玩个再狠一点的，我现场不扎头发，现场原地做50个俯卧撑，怎么样？一口气不停的那种。来，准备，3、2、1，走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。等一下啊，因为机位没有跟上，我刚才做的其实，很累了。然后现在要等机位降下来，我们再补最后的那个35个。来，机位降。16、17、18、19、20、21、22、23、24、25、26、27、28、29、30、31、32、33、34、35、36、37、38、39、40。这50个坐下来真的是累到失去了知觉。这50个坐下来，面不红，心不跳，气不喘的，也算是来创造营这么长时间对自己能力提升的一个体现。还是要感谢大家可以一路陪伴。然后这个小环节我们也进行了3轮了，然后每一轮都有不一样的感想。这一次的感想呢，就是觉得感觉时间过得很快，马上到要结尾了。所以未来我们在相见的时候，希望遇到更好的彼此。拜拜。